如果没有特别告知的话，人们会以为来到一间颇具特色的民宿饭店。这里是 Anne Sherrill 居住的地方。这间木屋集合了画廊、家族博物馆和特色旅店为一体的住家，感觉住在这里可以享有独特的生活品味。Anne Sherrill 经常邀请朋友到家中做客，一人一菜，然后厨房抽屉有各式各样的酒，可供客人自行搭配。可以想象得出这样的 party 有多么的开心啊！楼上的房间有三四间吧，一间有 Anne Sherrill 妈妈的油画和水彩作品，一间放着一些家族过去使用过的器具。客厅的陈设有木桌、台灯，则是由 Anne Sherrill 已故的先生 James 所做。James 是一位木艺创作家。家里的车库有一堆 James 所做独木舟。那木屋里有许多他们家族仓库原有的物品，像这个木梯就是其中之一。Sherrill 的爸爸当初建造这间房子时，把仓库里一些物品加入了木屋的设计。这家人呢，几乎个个都天生拥有艺术才能，可以把一切设计得那么不违和。我觉得 Anne Sherrill 的家人不是文人就是艺术家，不仅会盖屋、做家具、室内设计，也常以文字记录一些日常琐事，以书信和家人沟通感情。难怪 Anne Sherrill 看起来这么有气质。这座无人岛，朋友小时候经常游到岛上玩耍。小学拆迁前，爷爷要来的钟。爷爷好像在学校担任不小的职位吧。这些是 Anne Sherrill 精心打造的花园。真的太幸运，可以来到朋友小时候长大的故居湖畔小屋。这是住在都会的我无法体验到的一个生活，希望还有机会可以再来。